挺直白的，要抱抱，对，小心。他还站得死巴巴，你别走，别走，别走，就这样站一会儿。尿头上的话，我们已经无所谓了啊，已经无所谓了，特别是那个小千啊，吵死了是吧？他在那里叫，估计。珊珊，来接，来，1、2、3，走，回。哦，真准。加油！海丁丁下了！对对对。来活了。嗯。走走。叫我们那边，小妹来了，拍拍没服务就吧，走，小妹。